这是你想买都买不到的好方法。河边地头随处可见的蒲公英，它和雪梨才是好搭档。学会它，关键时刻能派上用场。请耐心看28秒。来一把蒲公英，剪成小段，放石臼里，再来上几块雪梨，3片白萝卜，一起捣碎。我愿意把自己知道的好方法分享给大家。看视频的您可否给朵小红花鼓励一下？谢谢您了。捣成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把捣好的泥糊糊放进纱布袋里，用力挤出汁水，再用滚开的开水冲泡，微微凉后加1勺老蜂蜜就可以喝了。家里有人吭吭咔咔的时候，就赶快做起来吧。